早安，学长。我还有，宝格路。真的，昨天林哥也很吵，直接在我帐篷旁边聊天，一直喝奶茶，一直尿尿。早安，睡得好爽啊！好像跑出来跟林贵很聊天，看，他说是6点，是不是？ 怕你一直在吃叫一开始还睡不着。那你就不能，那你就是不能进入房间的那个。我看到，可以啦，可以有沙沙的味道，沙子。然后看谁要喝这一块的。好干！还是又要来 S 字？期待的第一口哎，我直接吃哪一个？那边还有啊，好紧张失败。从电影机啊。哎，他这样等下往后看，然后聚焦到后面，然后都没有人怎么办？我会怕呢。这样你要不要甩？这样你要不要甩？我不要，我甩掉地上你要吃哦。好，你甩哦。好。好，你甩，我也录。但现在后悔来得及哦。在下面接好。我现在录影哦，会丢脸，会丢一辈子哦。上哦。我被丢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哇，都这样的。大家的脏都在冒烟。我们现在要回去了，背包完全没有变轻的感觉，有吗？有变轻吗？超早，超大众。然后你的应该轻很多啦。没有他的他要多帐篷啊。帐篷。哎，那学姐嘞？他帐篷给我，他不要。哦，贴心呢，好羡慕哦，学姐。还是你早上完帐篷再给我。很会呢。开心吗？不开心。你不是说野营很无聊，晚上不知道干嘛？哎，你半夜起来你就知道多无聊。可以看星星啊。看完星星你就觉得无聊。哦，真的。星星超多的。哎，妈鸡，妈鸡，剩我们了，还不赶快走？我们要出发了，拜拜水漾森林，拜拜水漾森林。真的，哦，这我把它锁起来了，锁起来。我只要过去了。 Let's go。刘俊，冠宇，哇，前面真的不是盖的。还在吗？还要再向上200。260。我们要去捡路区3的三角点，太棒了！冲了。啊？你们现在踩的是林道啊？林道不对吗？没有不对啊。没错，开始走上。哇，那可以把背包放下来了吗？没有，包包放着走上去就好了。啊？他妈超厌世的。我们现在那个在岔路口，好棒啊！又来了恶心脸，想生气刚刚。耶，三角点。耶，三角。耶，我们在三角点。对啊，拍。他看一下我们无止境的那个，对，还要绊倒人家的。哦，
哪里有人吗？要是有人猫这么高，一定很可怕。哭啊！被刺脸。耶！我们到屈辱山，不是鹿区山前锋。屈辱山，直接被屈辱。OK。 OK， 卡。嗨，学姐，觉得怎么样？你的膝盖呢？还在吗？膝盖我不知道它在哪。我们到了 Go go，Go！ 耶，爬山喽！我们快要死掉了啦！文堂哥全程不许登山杖。灵魂出窍。文堂哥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啊？你要说一点感想。我要说感想的话，我觉得鹿区山真的是有点累。因为没有登山杖，对不对？对。不然你一定觉得还好。哦，鹿区山在前面那边真的很厌世哎。对，真的很厌世。从我们这边下来的地方上去，应该要更真的更硬，真的。到了，哥，到了。学姐换你，你要一个 pose。要跳吗？有。哎呦，差点掉下来。我们到了。终于到了。我们到了，我要哭了。哦，好感动哦。真的，好感动。好，给大家看这个啦。枫叶叶。哇，小枫叶。嘿，小赖，快出现！嗨，小赖。嗨。关宇觉得怎么样？觉得什么？我觉得 iPhone 13好用，欢迎大家入坑。对，爬山怎么样？爬山啊，爬山很容易脚踝扭到，要买中筒的 Timberland 的鞋子。欢迎入坑。可是 Timberland 就他说不是爬山牌啊。我知道，我只是就是想要 Timberland。那也是蛮漂亮的。我们错过最后一班游园车了，所以现在用走的回去。就像我们聊天当中，就是我们拍完了。